诵的题目是对着大山喊话的孩子。有一个孩子跑到山上，无意间对着山谷喊了一声“喂”，声音刚落，从四面八方传来了阵阵“喂”的回声。大山答应了。孩子很惊讶，又喊了一声“你是谁”。大山也回应“你是谁”。孩子喊“为什么不告诉我”。大山也说“为什么不告诉我”。孩子忍不住生气了，喊道“我恨你”。他哪里知道，这一喊不得了，整个世界传来的声音都是“我恨你，我恨你”。孩子哭着跑回家，告诉了妈妈。妈妈对孩子说：“孩子，你回去对着大山喊‘我爱你’，试试看结果会是怎么样，好吗？”孩子又跑到山上，果然，这次孩子被包围在“我爱你，我爱你”的回声中。孩子笑了，群生笑了。男孩不解的、迷惑的摇摇头。通过这个故事，我明白了，有时候我们总是在抱怨着别人的态度太冷漠，情绪太不好，却不知你自己是对方一面最好的镜子。如遇到这样类似的情况，不妨问问自己。